像他的话，你爹那人一辈子较真，连书房里一幅字挂歪了都要亲自爬上去扶正。神女，你说这匾挂在村口，天天有人从底下过，日子久了，大家会不会就不觉得他稀罕了？那就对了，不稀罕，说明日子已经好到理所当然。当初咱们挖第一口井的时候，当初全村人围着看，恨不得把井底的水都数清楚。现在呢，家家户户门口都有水缸，谁还稀罕一口井？就是，过2年新来的孩子，一出生就看到这块匾，他根本不会觉得白家滩种不出粮有什么稀奇，他只会觉得种地就是这样的。所以日子越过越好，不是1天2天的事，是一锹土一瓢水垒出来的。和儿，二叔有个事想跟你商量。农庄现在人多了，事杂了，账房那边光靠我一个人记不过来，我想从村里挑几个机灵的带一带。行，你挑人，我过目。二叔，你总算舍得放手了。你都挣5品了，我再不放手，人家该说我霸着账房不放。神女，护卫队那边我也一样，北哨点的老人带了3个新兵，盯了1个月，能放出去了。你舍得放？舍得。他们在哨上盯着，我下田翻2亩地，比什么都舒坦。过几天，我打算在传习处旁边再起一间屋子，办个学堂。种地的手艺要传下去，算账的、识字的、看天时、测地气的，也一样要传下去。教什么？先教认字，再教算地亩、看节气。往后农庄的人不光会拿锹，还得会看账本、会写文书，这样咱们的天下粮仓才能一代一代传下去。这个好，我第一个报名。别看我认字不多，我可是学得会的人。你先把仓廪2个字写全了再说。二叔你等着，3个月之后我写给你看。